獨留此經第45。吾今為諸眾生說此經法，令見無量壽佛及其國土一切所有，所當為者，皆可求之，無得以我滅度之後，復生疑惑。當來之世，經度滅盡，我以慈悲哀憫，特留此經子住百歲。其有眾生，藉思經者，隨意所願，皆可得度。如來輕世，難值難見，諸佛經道，難得難聞。遇善知識，聞法能行，此亦為難。若聞斯經，信樂受持，難中之難，無過此難。若有眾生得聞佛性，慈心清淨，踴躍歡喜，依無為喜，或類出者，皆由前世曾作佛道，故非凡人。若聞佛號，心中狐疑，於佛經語，都無所信，皆從惡道中來。宿殃未盡，未當度脫，故心狐疑，不信向矣。